兄弟们啊，上次路过那个10元自助盒饭啊，听到兄弟们想要拍上，10块钱。这地方在黑门坝金融中心附近啊。俩人。啊，这有拉皮儿、干豆腐、奥尔良鸡脖子，这可以啊。这还有鸡胃。这是咖喱吗？这是酸菜炖的血肠啊，10块钱一位啊，还挺好。黄瓜，这是肉段吗？这有这个菜还没快没了，它在上啊，兄弟们啊，我先盛。它这个菜做着呢，这些。这边鸡脖。鸡脖，一看就是奥尔良的鸡胃，这个溜段，它这个汤那么多，汤跟炒一多。酸菜炒肉，这个我爱吃，有肉，挺多肉的啊，肉丝，只不过剩的不多。豆腐来一点，然后这是毛血旺，看，有点青菜，黄瓜炒鸡蛋炒木耳，挺好，10块钱就随便吃。行，先拿这么多。米饭，我整点这个酸菜吃吧啊。你看鸡脖底下还有这个牙签肉啊，这个我没看着，都藏底下了这个。一会儿吃点这个。就这自助餐呢，10块钱一个人啊，真挺爽。我还额外买了个水，那个水是我自己带的，但是那个不甜不爽，还得是这个。兄弟们，10块钱一位，你们感觉值不值？感觉值得亏不值块啊？随便吃，不限时不限量，吃几盘都可以。牙签肉，我看这豆腐啊，这豆腐加上豆腐看着不错，香色儿挺浓啊。哎呦，挺香。哎，这个酱味可浓了，鸡胃，这是鸡的胃啊，脆脆的根茎，有点咸呢。这是溜段，而且溜段跟正常的味儿不一样啊，没吃过这味儿的，感觉这个味儿很淡啊。这有新上的酸菜。还有豆腐，这俩新上的菜。牙签肉上，你看这个奥尔良的，这小鸡肉挺好吃啊。奥尔良鸡块，豆芽这炒的什么？这是韭菜，豆芽炒的韭菜这是。也是黄瓜炒鸡蛋，特别清香。毛血旺，虽然不辣，但是挺麻的，这是麻油，跟麻辣烫似的吃起来。蒜苔炒肉。这10元自助真挺爽啊，10块钱随便吃。哇，它这个杀猪菜不错啊，你基本上全是干的，我都找不到汤。哇，猪血好香了。这还有冻豆腐，哎呦我天！
太爽了，猪血真多。奥尔良鸡脖，这鸡脖肉还挺多啊，全部照料。冰红茶也干了，农夫山泉也干了。走了，兄弟们，10块钱一位，真挺爽，而且没有想象中那么少，东西也挺多。行了，兄弟们，咱点赞投币3连支，专门谢谢啊！点点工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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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点点工作。